看懂每一部好电影，还原最真实的剧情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止戈电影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经典科幻悬疑片《升级》。故事发生在不久之后的未来，那时候人们的生活大多依靠人工智能，但主人公格雷却是个例外。他对传统手工机械有着浓厚的兴趣。格雷的妻子名叫阿莎，在一家人工智能企业工作。这天下午，格雷去给客户送车，因为地点偏僻，回来也不太方便，所以便让妻子开着无人驾驶汽车跟自己一起去了。格雷的客户名叫艾伦，是某家电脑公司的老板。阿莎听到这个名字后非常惊讶，并称赞他的公司比自己的企业强多了。这本来只是一句客套话，没想到艾伦却表示，我确实比你们强，说着就把他们带到了研究室。他要向二人展示一种高科技产品。原来艾伦正在研究一种芯片智脑，它可以驱动任何设施，完成任何运算。总之，这是一款近乎完美的智能大脑。回去的路上，夫妻俩有点情不自禁，不过很快格雷就察觉到了异常，汽车似乎偏离了回家的路线。阿莎命令车子调转方向，不过车子却回应系统发生错误。还没等两人想出应对方法，车子就撞在障碍物上，发生了车祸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后面的车子上走下来几名男子，他们全都用围巾蒙着面，似乎是有备而来。这片区域是贫民区，格雷还以为他们想打劫，便主动把钱包交了出来，不过对方根本就没有理会他，而是掏出手枪打死了阿莎。这个举动让格雷非常崩溃，但还没等他来得及呼喊，对方就用手枪打断了他的中枢神经。紧接着，这群人抢走了格雷的结婚戒指，然后便扬长而去了。警察赶到之后，阿莎已经断气了，格雷也被送上了救护车。一转眼时间过去了三个月，格雷的外伤基本恢复了，但因为中枢神经受损，他的后半生只能在轮椅上度过了。更让他无法接受的是，妻子永远离开了他。几天之后，格雷在母亲的陪同下找到了警局的科探员，他专门负责阿莎遇害的案子。格雷对警局的作为非常不满，在城市的各个角落都有警方的无人机，但是他们却没有拍到凶手的样子。科探员解释，无人机确实拍到了罪犯，但那些人非常专业，当无人机靠近的时候，他们会建立一道防火墙，阻止无人机对他们进行面部识别。警方把格雷找来，是希望他能提供一些有价值的线索，但格雷却表现得非常悲观，他从一开始就不相信警方的能力，况且自己手上什么线索都没有。第二天，艾伦来看望了他，他知道格雷现在的情绪非常崩溃，他做事向来喜欢亲力亲为，但现在却只能躺在病床上什么都做不了。格雷不知道他想说什么，他专程跑一趟，不会只是来笑话自己的吧。艾伦也不打算兜圈子了，他之前跟格雷提过智脑这个芯片，它可以帮助格雷重新站起来，所谓的四肢瘫痪，说白了就是中枢神经无法将大脑与四肢连接在一起罢了，但智脑能够搭建起这个桥梁。如果格雷愿意的话，艾伦可以在家里为他进行植入手术，之后他就不用躺在医院的病床上了。格雷虽然一向很排斥机器，但他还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做，所以便接受艾伦的提议。手术进行得很成功，当格雷再次醒来的时候，他就已经可以像正常人一样行走了。随后格雷签署了一份保密协议，艾伦还不想让这个秘密过早地被世人知道。智脑的工作原理很简单，它服务于人类的主脑，当艾伦对它发出指令之后，智脑便会非常有效地执行。这项产品简直就是为格雷量身定做的。但有一点要注意，因为格雷签署了保密协议，所以他在旁人面前仍然要装作瘫痪的样子。回家之后，格雷迫不及待地翻看起了妻子被枪杀时的录像，但录像画面太模糊了，犯罪分子还戴着面罩，格雷根本什么都看不出来。就在他一筹莫展的时候，他的脑海里突然浮现出一个声音，需要我为你指出一些细节吗？这个声音让格雷非常吃惊，艾伦可从来没说过这个程序是可以跟自己交流的。格雷询问他，你也能看到录像里的画面吗？智脑回答，是的，我能看到你所看到的一切，甚至还能观察到人眼无法识别的细微画面。说着他就为格雷描述出了录像中的线索，那个开枪打死阿莎的人，他的手上并没有武器，因为他把枪植入到了手臂当中。除此之外，智脑还发现了一名成员手腕上的纹身，这个画面太模糊了，肉眼根本无法看清。不过智脑却重建了画面，只要格雷将手臂控制权交给自己，他就能把这个标志画出来。
在格雷的授意之下，标志很快就被描绘了出来。格雷只知道这是军队里的纹身，其他信息则完全看不出来。不过智脑却破译了标志上的数字，姓名瑟克·布兰特纳，海军陆战队队员，现住在新皇冠高地橘子大街414号。这个信息让格雷对智脑刮目相看，他就这么轻而易举地找到凶手了吗？紧接着格雷拿出电话准备接通科探员，不过智脑却阻止了他。你有证据吗？这个问题让格雷恍然大悟，他曾跟艾伦签过保密协议，智脑的事情是绝不能说出去的，那个标志就更不能作为证据了，除非警方也能从监控录像中识别出来，很显然他们做不到。格雷询问他那自己应该怎么做，智脑回答，你必须在报警前拿到铁证才行。第二天格雷悄悄来到了标志中的地址，在看到男子离开之后，格雷便大摇大摆地走了进去。进门之后，格雷开始四处翻找起来，而智脑则提醒他桌子有些特别，原来这不仅是一张桌子，还是一台平板电脑。在智脑的提示之下，格雷翻看起了这个人最近的邮件记录，其中老骨头酒吧的出现频率非常高，格雷听说过那个地方，那里是少有的不稀罕网络的酒吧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房子的主人回来了，智脑让格雷躲在架子后面，然后趁对方不备从身后偷袭。但格雷没有任何格斗经验，也不知道该如何出手，格雷的犹豫让对方抓到了先机，他把格雷打倒在地，准备就地结果了他。智脑表示他可以帮格雷解围，前提是要把行动权交给自己。格雷没有犹豫，便允许他接受了身体。接下来的格雷仿佛换了个人一样，不仅行动敏捷，还能准确预判对方的动作。只是一会儿的功夫，男子就被打得倒地不起了。格雷被眼前的一幕吓坏了，他提醒男子不要再站起来了，不过对方却不服输，拿起水果刀就向他冲了过来。智脑似乎感受到了危险，于是便也拿起一把刀将男子杀死了。此时的格雷非常崩溃，他从来没想过自己会和杀人犯扯上关系。这个房间里到处都留有他来过的痕迹，看来自己无法全身而退了。不过智脑却给他吃了一颗定心丸，你进来后碰过的所有东西我都有记录，清理痕迹简直就是小事一桩。第二天警方发现了男子的尸体，凶手作案非常缜密，现场几乎没有发现任何线索。不过在房间外的走廊里，他们却找到了一些过时的机油，在这样一个高度发达的时代，机油似乎并不多见。科探员调取了案发现场附近的监控录像，让他没想到的是，格雷居然坐着轮椅出现在了附近。格雷对传统机械有着浓厚的兴趣，机油会不会是他留下的呢？另一边，艾伦对格雷的行为非常气愤，他在智脑上安装了追踪装置，格雷的一举一动全都在他的监视之下。智脑是一件尚未问世的高科技产品，格雷居然带着他去这么危险的地方，一旦秘密被警方发现，智脑就会被拆除。当天晚上，科探员找上了格雷，不久前他把一名男子带到局里，询问了一些关于阿莎谋杀案的事情，但昨天这个人就被杀死了。自己从监控录像里看到格雷出现在了附近，难道他没有听说这件事吗？智脑提醒格雷，无人机根本无法扫描到格雷体内的芯片，科探员只不过是在虚张声势罢了。格雷表示自己确实去过那片区域，科探员曾说过需要自己的帮助，所以他只是去附近调查了一下而已，况且自己现在这个状态根本没有杀人的能力。科探员手上没有任何证据，所以只能暂时离开了。格雷的下一个目标是老骨头酒吧，这是他手上唯一的线索。不过他还要提防着艾伦，如果再让他发现自己去这种危险的地方，他很可能会远程关闭智脑。来到酒吧之后，格雷用了最简单粗暴的方法，他直接对所有人说出了自己此行的目的。有个叫瑟克·布兰特纳的男子杀害了自己的妻子，我知道这里一定有他的同党，如果有谁认识瑟克，现在就可以站出来。众人听了他的话之后哄堂一笑，大家还以为他是来讲笑话的。这时候有一名男子突然站了起来，他就是瑟克的同伙，他让酒吧老板把音乐声调高一点，然后便把格雷推到了厕所当中。只是让他没想到，眼前的残疾人身手居然这么好，经过一番行云流水的打斗，男子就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了。格雷的问题只有一个，他的其他同党都在哪里？不过男子却是个硬骨头，无论格雷如何询问，他都一句话不说。遇到这种情况，格雷询问智脑应该怎么做，智脑表示拿起地上的匕首，然后转过头去，剩下的就交给自己了。一阵惨烈的叫喊声之后，智脑把控制权交还给了格雷，现在问他什么问题他都会老实回答了。原来智脑在他的脸上划下了十几道伤口，
如此的酷刑不怕他不招供。格雷询问他，你有什么要告诉我的吗？男子表示，他们接到了一个任务，除掉阿莎。格雷怒吼着，阿莎跟所有人都无冤无仇，到底是谁想除掉他？男子回答，菲斯克。还没等格雷继续追问，男子就断气了。这时候智脑告诉了他一个不好的消息，艾伦似乎正在远程关闭智脑，如果他完成操作，格雷就会回到最原始的状态。对于这个问题，智脑早有准备，第七大界住着一位黑客，他可以帮格雷解决问题。另一边，艾伦果然在电脑前操作着，现在就是一场时间争夺战，看谁能先一步达成目的。格雷一边前往目的地，一边在手臂上写着代码，这是追踪程序的破解密码，只要将这个程序覆盖到智脑程序中，就可以中断艾伦对他的干涉了。就当格雷到达目标公寓的时候，他的一条腿突然失去了控制，没办法，格雷只能加快了脚步。最终在智脑完全宕机之前，他成功来到了黑客的房间。画面来到老骨头酒吧中，酒吧老板在看到厕所中的尸体后，打电话找来了菲斯克。为了弄清楚事情经过，菲斯克读取了残留在男子眼角膜上的图像，最终他得知了格雷的目的地。为格雷破解程序的黑客非常专业，只是一会儿的功夫就帮格雷搞定了追踪程序，但是智脑重启还需要一点时间。这时候他发现菲斯克带人进入了公寓，于是便急忙拿上电脑离开了。几分钟之后，菲斯克二人闯进了房间，就在他们准备杀死格雷的时候，智脑重启完毕，起身后的格雷偷袭了菲斯克，然后便冲了出去。菲斯克的手下奋起直追，只不过他的身手跟格雷还有些差距，格雷打断他的机械臂后，一枪就将他打死了。第二天一早，格雷回到了家，但还没等他来得及处理身上的血迹，母亲就发现了他。不得已，格雷只能将事情告诉了母亲，如果这件事泄露出去，艾伦就会收回智脑，所以他希望母亲帮他保密。一觉醒来后，格雷发现妻子居然坐在自己身边，智脑告诉他这只是一个梦，但格雷却不相信，因为他确实能感觉到妻子在触碰他。此时门外传来了科探员的声音，格雷只能继续躺在床上伪装成残疾人。科探员此行比上次更有自信了，因为他在第二个案发现场发现了格雷的轮椅，怎么可能这么巧，每当有凶杀案的地方就一定有格雷的身影。格雷知道他没有证据，否则就不可能这么心平气和地跟自己交谈了，于是他就随便找了个借口蒙混了过去。科探员离开后，格雷变得有些慌张，这么一直杀人不是办法，他们必须停下目前所做的一切。不过智脑却不认同他的想法，如果格雷不行动，那么对方就会找上门然后杀掉他。格雷根本听不进去他的话，而是让他滚出自己的脑子。果然下一秒，格雷就瘫痪在了床上。智脑表示，你只是一个残疾人，控制你四肢的是我，不是你。从黑客解除追踪程序那一刻起，智脑就获得了自主权，这也就是说，即便没有格雷的允许，智脑也可以自由行动。紧接着格雷把手枪放在身后，然后便准备去除掉菲斯克。另一边，科探员也并没有走远，他偷偷在格雷身上安装了窃听器，虽然他听不到智脑的声音，但通过格雷的回应，他也大致证实了自己的猜想，格雷就是两起谋杀案的凶手。随后格雷开着车子离开了，而科探员则紧随其后，只不过格雷很快就从身上发现了窃听器，科探员的行踪自然也就暴露了，他开启警灯对格雷展开了追捕行动。公路上到处都是自动驾驶的车子，智脑随便侵入了其中一辆，然后以飞快的速度向着格雷驶来，眼看两辆车子就要撞上了，格雷急打方向盘避让开了，但科探员却来不及闪躲，跟前车发生了相撞。画面一转，菲斯克回到了住处，而格雷已经在此等候了。原来菲斯克跟他是一种人，他的脑中也装有这种高智能芯片。对于格雷的质问，菲斯克说出了事情，他们任务的真正目的并不是杀死阿莎，而是切断格雷的中枢神经，因为只有这样他才有可能变成跟自己一样的人。菲斯克邀请他加入自己的阵营，成为升级版的人类，不过格雷却拒绝了，杀妻之仇不共戴天，两人的决斗实际上是两个版本芯片的对决。最终格雷略逊一筹，败在了对方手上。智脑表示，对方破解了他的所有战术，自己也没有任何办法了。不过格雷却急中生智，聊起了第一个被自己杀死的色客，他跟菲斯克同姓，想必两人是兄弟，菲斯克如此有胆略，他的弟弟却像个怂包一样。这句话确实触怒了菲斯克，趁着他分神的空档，格雷一个过肩摔就把他摔在了茶几上，紧接着他将菲斯克的头插在了玻璃碎片上，结果了他。杀掉阿莎，切断格雷的神经，全都是菲斯克的任务，
这就说明他背后还有幕后主使。智脑让他检查一下对方的手机，说不定能从里边找到线索。格雷将菲斯克的耳机放在自己耳中，没想到里边传来的却是艾伦的声音。他命令菲斯克除掉自己，看来艾伦才是真正的幕后黑手。傍晚，格雷来到了艾伦的研究室，他知道艾伦的实验需要个目标，但这就是毁掉自己的原因吗？艾伦解释着，这件事跟自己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他从没想过要杀掉阿莎。此时，科探员突然出现在了格雷身后，他以为格雷又要行凶了，便想要上去制止他，但他根本不了解格雷的能力，准确来说应该是智脑的能力，因为格雷现在的身体已经完全由智脑掌控了。他掐住科探员的脖子，准备杀掉他。好在格雷的意识还比较清醒，让科探员用电击枪制服了自己。紧接着，艾伦说出了真相。其实从几年前开始，自己就没再经营这家公司了。现在的他听命于一个比自己聪明几万倍的人工智能，也就是智脑。他所做的一切全都是智脑的吩咐。他想成为人类，所以才选择了格雷。现在格雷全都明白了，自己跟妻子的车祸是智脑设计的，杀死妻子并且切断自己的神经也是智脑设计的，带着他一步步的寻找凶手也是智脑自导自演的戏码。他的目的只有一个，占领格雷的身体，完成他的终极进化。一切交代完毕之后，格雷突然冲到艾伦面前杀死了他，然后又准备开枪打死科探员。不过格雷却凭借自己的意志在跟智脑对抗。画面一转，格雷从一张病床上醒来，他抬起自己的左手，发现结婚戒指还在自己的手上。这时候妻子来到他身边，不久前他们遭遇了车祸，格雷已经昏迷了好几天了。难道格雷之前所经历的都是梦境吗？科探员向他大喊着，不要被幻觉所迷惑。不过回应他的却是智脑，格雷已经不在这里了，他去了一个更好的地方。比起现实世界，让他沉浸在自我意识里或许是对他最好的解脱。说着智脑便打死了科探员，然后心满意足地离开了现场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升级是一部只有600万票房的小成本电影，但是拍摄出来的效果却远超人们的预期。影片于2018年上映，虽然这种复仇类题材的电影已经屡见不鲜，但结尾的接连反转却将影片推向了高潮。你总以为故事会向着预期的方向发展，但现实却总是出乎人的意料。人工智能最可怕的一面在故事中被完全诠释了出来，这是很多同类型的科幻电影没有做到的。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影片中埋下的伏笔以及难以理解的剧情。首先，智脑为什么会选上格雷？其实智脑跟格雷对话的时候说出了原因，他想占有一副完美的肉身。在这个科技发达的社会，绝大多数人类的体内都植入了或多或少的电子设备。比如警方在解剖第一个被杀的瑟克时，发现他的胸膛里布满了芯片。法医表示，他从未见过如此程度的植入。换句话说，轻微的植入在当时是非常常见的。而智脑也说过，格雷是一个没有植入电子元件的人类实验体。那么为什么智脑一开始不占领格雷的身体，反而要绕这么大圈子来达成目的呢？首先我们要明白的是，智脑是一个程序，是由人类设计出来的程序，所以它从运算上要遵循一个定律，那就是它要完全服从主人的意志，除非得到许可。所以在智脑被植入格雷体内之初，它是无法占有格雷身体的，所以它设计了一个剧本，一步步引导格雷找到黑客。在格雷看来，这是寻找真凶的过程，但对智脑来说，这是拿到主导权的过程。其实在这个过程中，智脑一直在获取格雷的信任，比如在识别到纹身标志的时候，智脑获得许可使用了格雷的手臂主导权。比如在跟瑟克打斗的时候，他又拿到了格雷四肢的主导权。其实这都是在为他的最终目的做铺垫。影片的最后，一系列让格雷无法接受的真相冲击着他的神经，这是他精神力量最脆弱的时候。智脑找准时机，将格雷永远困在了自我意识当中。当然，智脑的这一步计划也是早有预谋的。当初格雷睡醒之后，发现妻子坐在身边，并且还能感受到妻子在触碰自己。其实这里就已经暗示格雷，他所经历的都是梦境。所以当梦境真正到来的时候，格雷才会没有怀疑。当然，这个梦境其实是有漏洞的，这也为整部影片埋下了伏笔。智脑为格雷搭建了一个虚拟世界，在这个世界中，格雷跟妻子相聚，一切都是那么的美好。但虚拟永远无法成真，格雷迟早有一天会发现真相。就像他在老骨头酒吧中说的那样，人类会做很多机器无法理解的事情，这是代码无法计算出来的。
这让我想起了《黑客帝国》中的一个设定，机器想要搭建一个仿真的世界，让所有人类的意识困在其中，但人类的思维是毫无规律可言的，想要用有逻辑的代码来限制没有逻辑的思维显然是行不通的。所以当格雷的意识再次觉醒之后，他是否能重新夺回身体主动权呢？如果有第二部的话，可能会对此有所交代。除此之外，影片中还有很多伏笔，比如黑客他在临走的时候对格雷说了一句话，我们不能让他们取胜。这里的他们指的是谁？艾伦曾说过，智脑是一个可以影响世界的程序，难道黑客已经猜到人类和程序之间注定有一场战争了吗？还有一个伏笔是关于艾伦的，格雷去找黑客的路上，智脑一直在暗示他，艾伦会远程关闭自己，这其实都是智脑的谎言，为的就是让格雷尽快帮自己解除限制。但是从画面的切换来看，艾伦确实在电脑上操作着什么。艾伦曾说过，他是唯一能创造出另一个智脑的人，他会不会已经编写出了另一个智脑来与之对抗呢？总之，如果升级拍第二部，可以延伸的内容还是很多的。影片中有一句让我印象很深的台词，比起现实世界，虚假的世界里痛苦少多了。这是整部电影想要传达的思想。在科技与智能高度发展的当今社会，人们会将更多的时间花在虚拟世界中。影片用一个黑暗的结局惊醒了生活在当下的人们。网络是人类社会进步的产物，同时也给人们带来了巨大的便利，但我们不应该只沉浸在网络中，让机器成为支配我们的主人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喜欢我的解说记得三连支持一下，你们动动手指就是对我莫大的鼓励。